如果你在沙漠中遇到了坠毁的飞机残骸，你会怎么做呢？我猜大部分人都不敢靠近，而贝爷望着这些材料，竟然脑洞大开，制作了一个3轮代步车，然后再搭配上降落伞，在沙漠中风驰电掣。看得出贝爷此时的心情就是你表情包里第4个表情。本期贝爷要挑战的是美国的亚利桑沙漠，他搭乘直升机从米拉玛军事基地出发。之所以把那么多飞机存放在沙漠，是因为沙漠能够减缓金属材料的生锈速度。随后，贝爷换上了零差评的翼装飞行服，从飞机上一跃而下。此时的他就像老鹰一样翱翔天空。落地后，他要使用一种国际通用的求生标志，用棍子画出个三角形，在每个角摆上一堆石头，最后让箭头的方向指向你前进的方向。贝爷来到了一处峡谷下面，因为地势低的地方可能会有水源，但干燥的沙子表明这里没有水。跟撒哈拉沙漠不同的是，这里的植被覆盖率更高，泥土的锁水能力也就更强。贝爷挖出了一些潮湿的泥土，至于怎么将水分提取出来，如果没有其他办法，袜子就是最好的工具。只需要将泥土塞进袜子里，用力挤压，然后再用嘴使劲吸。虽然这水可能有点味道，可为了生存，你别无选择。喝完水后，贝爷又发现了一只蝎子，如果被它蛰上一下可不好受，所以贝爷用小刀割掉了它的尾巴，送进嘴里。前方又发现了一条响尾蛇，可刚吃完蝎子的贝爷表示对蛇没有兴趣，他现在只想降温。瞧，这是一个死水潭，只见贝爷一头扎进了水中，虽然很凉快，但这里的水不太干净。他拿出一根铁管，然后在附近拔一些干草，再把木炭和草一起塞进铁管，一个简易的过滤器就做好了。喝完水，贝爷继续出发赶路。前方发现了飞机失事的残骸，这些材料看起来已经报废，但在贝爷眼里，一切皆可利用。比如这个金属板可以反光，能让经过的飞机发现自己。随后，他就用飞机仅剩的滚轮制造了一个简易的3轮车，三角形可以有更好的稳定性。然后再把降落伞撑开，绑在小车上。沙漠中的风力足以将小车带动，贝爷只需要坐在车上拉着降落伞，就能省去几个小时的走路时间。但这车唯一的缺点就是不能拐弯，没过多久，老司机就翻车了。好在贝爷来到了丛林中，眼看夜晚就要来临，如果睡在地上，就可能被其他动物偷袭。贝爷灵机一动，他将杂草塞进降落伞中，变成了一个吊床，然后来到悬崖边，把绳子固定在两端的岩石上。今晚他就在这里睡了。虽然避免了野兽的偷袭，但他一个翻身就有可能落地成盒。第二天早晨，贝爷爬到了最高点，用捡来的金属板对着太阳比出了手势，实则这是为了反射太阳光，让飞机发现自己。继续前进，贝爷发现了一个野猪头，旁边还有一坨熊的粪便，这让他断定猪头肯定是熊藏在这里的。他打算赶快把肉吃掉，不然被熊发现可就不好了。只见贝爷升起火堆，直接把猪头放进去烤，就算是表面烤焦了，里面也有烤熟的肉，味道还不错。贝爷不禁发出了感叹，别人的东西就是香。吃完肉，贝爷继续朝山上前进，但前方发现了悬崖，如果绕路又要花费大量的时间。贝不要决定利用飞索到达对面，他利用树枝和柳条制作了一个简易的弓箭，再把绑了石头的绳子射到对岸，很好，一击命中，石头卡在了对岸的岩石上，贝爷只需要固定好这边，就能一点一点的爬过去了。终于过来了，贝爷开始往山下走，穿过岩石碎块，他看到了远方的路灯，这就代表贝爷成功的逃出了沙漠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